我们注定要失去所爱之人，不然我们怎么知道他在我们生命中有多么重要？读懂了好多故事，听懂了好多歌词，心情就像节制一样，因为刚好遇见你。一首原创另类送给老铁。因为刚好遇见你，提笔写下对不起。因为刚好遇见你，我便忘了我自己。因为刚好遇见你，把你放在我心底。因为刚好遇见你，为你提笔谱一曲。因为刚好遇见你，风花雪月泪如雨。因为刚好遇见你，折断手中这杆笔。我想对你倾诉所有，只为一生陪你走。我心都在一直发抖，因为你却放了手。我想和你在一起，一起白头又偕老。我想和你在一起，我想和你在一起。我不能给你十年的期待，因为你一直都在。当初秀的每一次恩爱，其实都是扔出去的回旋镖。所有故事的结局